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是各位欢迎收看2月7号中嘉台南电影新闻。甲前一档台南大地震同款，拄好是2月6号，花莲伫7点50分发生规模6个大地震，造成侪建筑物倾倒。对此第一时间，咱市府消防局就组成救援队，伫日透早出发，要用台南过去的经验来协助救灾。昨下暗花莲地震的消息，互全台湾的民众拢非常的关心。市府消防局伫咧地震发生的第一时间，就马上反应，伫咧半暝1点外，就组成了救援队前往救灾，也伫咧今仔日下晡到花莲的云翠大楼展开着救援的工作。在0点的时候付出花莲的6级地震，那么有很重大的伤亡，所以我们在很快就集结在。1点半的时候就特搜队完成集结，然后2点钟呢，我们就出发前往花莲去协助救灾。那么我们这次出去的总共有46位，那包括一位在我们0206在现场指挥的陈坤忠大队长以及他的幕僚群。那么这个是对倒塌建筑物的搜救很有经验的。那么另外我们特搜队有32位。还有包括我们有一个这个紧急救援的医疗团队，还有结构技师还有搜救犬，所以这样我们就14部车，那么46位的人员呢，就到花莲去支援。那么目前呢，他们在花莲的这一个云翠大楼，在那边协助来进行搜救的工作。为着要提供上界大的协助，消防局派出了32位特搜人员、医师、结构技师等等，总共46位专业的人士前往花莲。市府也表示，无论是任何方面，拢会尽全力，以着过往0206的经验来协助花莲渡过这届难关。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在地企业乌桥牌伫民国96年曾经捐赠21台做价270万的 bus 予新台病院，用来接送患者来回院区甲火车头。多年以后，因再次捐赠加护顶级的救护车，希望提供重症患者第一时间的医疗服务。为了提供给重症患者上及时的医疗服务，台南在地61档历史的乌桥牌公司先进企业责任，由董事长陈春丽甲伊2位儿子共同捐赠价达400万的加护级救护车予新台病院，希望未来结合新台病院专业医护能力甲设备，来做好更较侪重症的患者。陈董事长接了家族企业以后，他觉得要做就做最好的。用好心肠做好香肠。那成大医院呢，在南部呢也是首屈一指的医学中心，所以呢，陈董事长呢知道我们的需求，所以特别捐赠了这一部的加护型的救护车。加护型的救护车，400万的救护车，刚才司仪也介绍，这个是南部顶级的。其实不好意思说，这是台湾最顶级的救护车。在这里呢，我们还是谢谢黑桥牌的陈董事长代表家族企业做这样的捐赠。我们黑桥牌创办人陈文辉先生跟林柱女士，也就是我父母，在他们过世前能够得到很好的照顾。刚刚杨院长在致辞的时候呢，我突然又想起那一段时间，真的差一点，有点眼泪都要掉出来了。真的是再次利用这个机会，再跟我们成大的团队、医疗团队的菩萨天使们再感谢，谢
谢谢，谢谢。这台加号级的救护车配有铝合金电动双人操纵担架、自动心肺复苏机、血氧机、抽痰的机器等等，未来新的病院将陆续添加更较完整的设备，来协助需要紧急医疗病人的运送。电新闻郑山林跟采访报道。现在高社区关怀据点的道基老人的名册由职工进行登记照顾行动。其实，台邮局对在当前就开始透过送批人员到因厝来关心，并且伫3节送礼。今年1月上午嘛，正式宣誓起跑，有计拜访大台南514位道基老人。准备满满的毛毯甲燕麦等实用的春节礼品，台南邮局延续超过10档关怀道基老人行动，上午伫总局正式宣誓。今年107年度，要互该局管辖的范围内，总共514位长辈拢受到关心。特别最近阁有强烈寒流，对老人的拜访更是必要，而且有状况，买随时通报相关社政单位。在这个岁末年终的时候，我们一些独居长辈都缺少人关怀，我们就利用我们的邮局投递的系统去关怀。一共我们整个台南市我们这个台南市政府提供的名单我们一共要送出514位的独居长者希望说能这样子社会能一起来响应来关怀，让我们独居长辈有感到温暖的感觉。根据了解，邮局是以领用方式鼓励邮差送配件的同时减少爱心，嘛，互因并未感觉有额外负担。助人为快乐之本，我们心里感到很快乐，心里就没有负担了。因为帮助别人是一件很好的事啊。就平常我们就自己的心态就是要调整。我们去助人，是造福社会，也是造福我们的子孙。台南邮局动员大台南所有送批人员来主动关心长辈，已经变成一种优良的传统。敢若去年度老人关怀就达到4300多人次，而今年特别伫过年之前，嘛提醒社会大众做伙加入关怀行列，互因感受社会处处温情。台新闻军及张伟忠采访报道。由客家委员会、台南市政府民族事务委员会甲本台合作推出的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这礼拜要小介客家民俗宗教入年假，现在带观众朋友做伙来学客家话，同时认识客家文化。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小邓老师，我是小琴。小邓老师，我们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节目陆续播出好多客家文化相关单元，有好多观众朋友都觉得，在我们台南地区可以认识到客家好多相关文化，感到非常难得。让我们坐在家里就可以近距离学到以及欣赏到客家相关文化。係啊，最近愛當上網啲採鐵嘅松之城有線電視台製作傳追，還有最愛感謝就係啲台南市政府民俗事務委員會委託啲來直播客家相關嘅文化，為啲台南地區嘅朋友，甚至到全國嘅朋友來認識啲客家文化，熟悉客家文化。那今天我們節目要和觀眾朋友們介紹什麼客家相關的文化呢？你介紹過客家嘅美食啦，客家日常生活嘅用語，也介紹過啲客家傳統嘅歌謠之一老山歌，介紹過啲客家民俗嘅信仰見思田，也介紹過客家美食嘅點心牛溫水。我想今本日出嚟介紹客家當特別嘅入年假。今天我們節目要和觀眾朋友們分享很特別的客家民俗入年假。
错，今本日我来介绍客家党特别嘅民俗入年家。一個家呢，要用表家嘅家，也要用家私嘅家，講入年家，也有人講入年嘅。以下按客為費嘅用詞就用入年家。入年假真的好特别哦，是说过年要放假，还是过年要涨价呢？小琴啊，不但人上來講，反應也當好哦。客家人有一句話講啊，百節年為數，就係講一個年啊，對客家人來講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哦。客家人除了過年嘅時節，要分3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呢，就係從舊曆12月25日2日開始，係入年嘅，到30暗晡，年初1到年初5係過年嘅階段。年初6就出年假，一直到2個正月20，將算係年過節。哇，原來客家人這個入年假這麼有意思哎，那有什麼特別的意義嗎？舊曆12月25日開始啊，係你所謂嘅入年假，到正月初5出年假。從入年假之前呢，愛留過年時節，愛食嘅米料啦，還有臭草等等，全部準備好勢，表示入年假以後就做唔得種穀種米。同時愛留屋前屋外來乒乒搶來，24暗晡愛送灶神，送灶神愛用糖嘅來拜，希望灶神飛轉天庭去講好話，也必要因屋下人平安康健。屋下嘅師太人未為留屋下嘅大細來交代，入年假開始愛等於講好話，做唔得講療笑話。一個療笑話就是粗魯不好聽的話，也做唔得亂罵人哦。哎，這樣聽起來讓我們真的非常敬佩客家人保留難得的傳統。小鄧老師，除了客家人這特殊的入年假，假期的假，也有說入年假，假是價錢的價，又有什麼特殊的意義嗎？小琴問得好啊！一個入年假呢，假係價錢嘅價，尤其當時社會嘅不成文嘅約定。哦，入年假有不成文的約定哦。係呀，在早期啊，農業社會有啲行業啊係無年種獎金哦，像剃頭師傅啦、司機行茶嘅師傅等等呢，從入年假開始2日啦，全部都會刺痛家邊嘅家私。比如講，平常時剪一隻頭拿100塊，到入年假開始2日就會幫剃頭師傅200塊哦。講等啊，人都好好自家，天時好嘢，見本日就講到嘢了。以下我來你觀眾朋友講，真來了哦，真來了，真來了。先休一下，馬上回來新聞現場。汽车哦，我不只有车，我还有司机。认真负责人，酒后不开车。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愛讀冊。
因为一档研发全国第一套拥有定位甲通信系统的公共自行车，适合伫咱台南正式上路。公局表示，初期将500台分散伫53点，未来嘛将继续争取中央的补助，扩大到全市的体摆拢变成聪明的。原本台南市公共自行车体摆伫车体乃个加上有 Smart 之字，就是加装定位甲通讯的功能。透过手机啊甲自行车系统的结合，会当记录使用者骑距离所消耗的卡路里，甚至也有紧急通报安全。7月上午，公局正式启用这套聪明系统，表示第一阶段500台伫现有53点平均分配，欢迎市民亲身来体验。智慧替代可以在今天来到我们的服务中心，那我们服务中心就会立即启动通报我们的相关的警消来协助，所以这个部分也保障我们的骑乘者的安全。不过现在卡车不管偌聪明，会当健康管理、定位家己的位置，或是车速若伤紧，也可以提出警示等等。高局提醒第一步，也是要下载 App， 或者是更新，才有法度加料无加介绍，体会智慧卡车所带来大型服务。台新闻军局张伟忠采访报道。去年咱天府首次办理的幼儿拔杯祈求平安金，因为大受欢迎，所以今年庙方决定扩大举办，将分做小学甲幼儿组，希望让小朋友对细汉的认识传统的庙宇文化。台南东区的信用中心南天府内底，侪古水的小朋友拢自细大家好势好势，深深的三级奖以后拔杯。这是侪小朋友第一届拔杯体验，因拢感觉到非常的趣味，而且一届又搁一届拔袂停。真个参与的东区区长陈胜男甲市议员陈义珍拢非常的肯定安尼宗教活动。这个活动内面，首先相当好，因为这个宗教的信仰内面，里面啊用从小孩子还有迄个比赛，用趣味的方式来把这个宗教信仰内面能够延续下去，这是一个真的是非常好啊。每一档大家拢一定爱来到这个所在元宵这个时阵来行行。即马去加这个对旧年开始有这个小朋友的宝贝比赛，那去年办得很成功，今年跟扩大举办快出咱的主委咱台湾主委这上少年的6年级主委的用心啦希望讲大家当对囡仔开始就对这个宗教文化有一个接触，未来会当一直传承落去南天府也表示，非常欢迎户籍伫咧台南市的小朋友，拢来参与这个有意义的拔杯竞赛，求取到平安金。名额有限，也欢迎着有兴趣的家长赶紧到南天府报名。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为了帮助南台南家扶中心的受助家庭，中西区公所甲中心合作义卖会已经连续3档。上午天气虽然也是真寒，不过游玩去未少人来捧场，用爱心来帮助弱势家庭。伫中西区公所前的广场，一早就加了侪单位，参像小型的园游会同款。会中所物品嘛是善心人士捐赠，要提供民众义卖。加上南宁商港嘛提供3尊电音三太子来开场，炒热气氛，希望鼓励更较侪人来交关。感谢各界的爱心，因为现在的每一分钱对家扶来讲都相当的重要，尤其是在寒冬的时候，那我们能够帮助这些学子圆梦，那更帮助这一些受资助的家庭能过一个好年。这项爱心义卖3档前，中西区公所就正式甲南台南家扶中心合作，要用上实际行动来消停。开始每一档拢侪员工来热情参与。连续3年来的话，都跟家扶配合的话，来一起筹募了尽一点心力我们只有我们麒麟的南宁商工或是这次还有那个东东虾饼很多，还有我们里长很多那个社会资源一起来那个响应了要尽一点心力了也是希望各界大家一起来响应，因为现在那个经济景气越不好的话真的要募集这个弱势学童的资源，真的很困难了这就是大家抛砖引玉，大家一起来。
虽然义卖品的单价真低，不过只要购买或是小额捐款，拢是一份心意。家父希望累积一点一滴的力量，让受助家庭买当安心过年。电新闻管及张伟忠采访报道。另外，为了协助弱势家庭买当过好年，台联台市东部注意单枪会特别甲这些民间企业合作募款，购买了将近750份的沙拉油，来赠送给东区的低收入户。因为拄到花莲大地震，所以台联台市东部主委陈松辉伫爱心活动记者会一开始，特别用口号来为台湾加油。而最近天气相当寒冷，又搁接近过年，所以伊特别串联这民间企业，做伙有钱出钱，有力出力，搁要将近750份的沙拉油，要来送给东区的低收入户。也向前为家境较无好的家庭来加油。因为讲，咱大家拢知影讲，因为天灾地变相当的多啦吼。啊，今年呢，这个寒冬啦，佮相当别冷啦吼。所以讲，这个弱势团体呢吼，实在讲的讲，需要更加来甲关怀啦。啊，以往呢，咱遇到对方的时阵呢，咱大家拢发加油啦。所以讲，这次呢。咱用这个沙拉油，就是大成的沙拉油吼，来为这个弱势团队来加油。所以咱来举办这个寒冬送暖，为你加油哦，这个活动。那最主要是要甲咱遮好朋友鼓励，吼，要甲因鼓励讲哦，讲这个社会有一寡温暖伫的，希望因呢会当更加振作，会当呢来为台湾这个经济呢搁来拼一片天。哦，这是最主要的目的地的。陈松辉表示，将近750份的沙拉油将伫2月8号开始发送，希望借着民生物资的关键，会当减轻弱势家庭的经济负担，同时也希望借着这款的活动来达到抛砖引玉效果，鼓励更较侪民众做伙来帮助社会弱势。但是，嘉山林根采访报道。每到过年，民众都来买菜粿来吃手气，另外百货福袋嘛是请大家抽大奖。其中大安东百货今年初就祭出买1000块福袋，会当抽 iPhone 手机甲5万块礼券等上中大奖。迎接过年，百货伫初所推出的福袋，总是吸引大批民众来抢买。今年大安东百货表示，因每一袋只要现金1000块，就有机会抽 iPhone 加5万块礼券等大奖。而且对所有购买民众当中，也要抽6名的幸运者来卡金两，同款有彩印的现金。另外，因嘛规划甲财神爷算尤其有限量的税钱通报通摕。这一次的台南大圆百，我们在狗年推出的这个福袋是非常的超值。那只要我们1000块，那最少会能够得到我们1000元的商品券，或者是接近2000元左右的商品，所以只要在第一重这个价值里面的话，就已经非常的等值了。那另外的话，我们还可以在第2重还有会再抽5万块的商品券，等于说除了买福袋拿到自己可能有些幸运的东西，可能或许是 iPhone 或者是Dyson的吹风机之外，我们还可以再抽5万块的商品券。所以今年的一个福袋的商品内容呢，真的比往年更加的优惠。业者表示，为了提高中奖的几率，今年1000块福袋只限量600份，所以欢迎想要吃手气的民众，把初东港9点半到11点这段时间，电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下面赶快关心详细天气变化。马在是乌阴，有时多云，短暂好天气，温度13度到17度，落雨几率3成，海面平均风力6级到7级，上大阵风9级。介绍收看2月7号中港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